网国谷粮公司 Good Morning Global 陈许之妹在迈入2018年之前推出了全新的谷粮产品 Vihalia 主浆18谷粮，寄出了谷粮饮品市场最低价一公斤不用50令吉，希望民众可以轻松消费，健康加倍。来看一则商业资讯。已经深耕本地健康食品十年的陈旭之美公司，近来可说是四喜临门，荣获亚洲清真品牌奖之最佳谷物产品、大马保健品牌奖及我国综合谷粮饮料品牌第一名。除此之外，新商品 Vihalia 竹浆十八谷粮还找来羽坛一哥拿督李宗伟担任代言人。陈旭之美创办人拿督林申文表示，竹浆是台湾的特有种浆，栽种于海拔1000公尺以上的高山，富有浓厚的香气和姜味，含有丰富的高抗氧化剂。难免呢，在马来西亚热带雨林，大家都躲在冷气房比较多，最主要的就是他们都有风痛、风湿的一些问题。那么在食物方面呢，他们就吃高能量的或者煎跟炸的东西，难免呢胃会出现胃风、胃胀的问题。竹浆除了可以促进胃消化和驱风，还能改善手脚冰冷，促进血液循环，降低感冒和抗炎等，好处可说是不胜枚举。为了让产品更加普及化，陈旭之美积极拓展生产线，在我国和台湾设厂，以降低成本，让消费者以最优惠的价格买到市场最低价的 Vihalia 竹浆十八谷粮。